那时候我对奥运会的印象是，就是一场比赛，就比了一场赛而已。那时候想法没那么多吧，觉得。那个买玩偶是你解压的一个方式吗？我看那些小玩偶。我每次看到一些很可爱的一些玩偶，我都特别喜欢吧，然后就很想去买它，然后买到之后会玩两天，然后又把它放在那里了，等到时候出去又看到喜欢的，然后又会买。为什么会最喜欢小乌龟？我觉得它特别可爱，我觉得它的龟背。他是横空出世的跳水天才，东京奥运会上一跳成名，5跳3个满分，征服世界。其实我觉得就比了一场赛而已，那时候想法没那么多吧。在14岁的年纪首登奥运舞台，就创造了如此的赛场奇迹，让不少国家队的老大哥都会打趣地叫他一声红姐。他叫我红姐，我叫他东哥。荣耀的光环之外，全红婵也像所有这个年纪的小女生一样，会因为想家而深夜落泪。是在4队的时候就会，是想家吧，可能想家的时候会哭。年少成名带给她的不仅有荣誉，还伴随着不少的困扰与烦恼。刚开始的时候很开心吧，然后越到后面会觉得认识我的人很多，然后出去的时候也有困扰吧，也是。面对即将到来的第2次奥运之旅，全红婵心怀忐忑，却又对这个没去过的城市充满期待。觉得压力蛮大的，就想去那巴黎铁塔下面看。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全红婵第一次走上了10米高台，恐惧却又刺激的陌生感受，让这个7岁的小女孩对跳水产生了兴趣。我是从七八岁的时候开始练，那时候比较小吧，也不知道，想练体育吧。就在池边的时候不害怕，就上去高台的时候就害怕了，会恐高，会比较怕吧，那种就跟过山车似的那种，你就觉得你跳下去的时候，其实感觉还挺好玩的，觉得很刺激吧，也是那时候。当14岁的全红婵第一次踏上东京水上运动中心的10米跳台，奥运对于她来说还没有任何概念。那时候我对奥运会的印象是，就是一场比赛，就比了一场赛而已。那时候想法没那么多吧，觉得。东京奥运会单人10米跳台赛后，陈芋汐将获得冠军的全红婵拥入怀中，这一抱让这2个跳水双子星的命运牢牢绑在了一起，成为中国跳水梦之队中新的双人10米跳台搭档，不断的上演水花消失术，更是包揽了本届奥运周期中世锦赛、世界杯、亚运会等所有赛事的金牌，展现出空前绝后的统治力。而2人不仅在赛场上相互促进、相互成就，在生活中更是相互陪伴、学习的好友。他比我大2岁吧，他很好吧，其实。然后我就那个跳不好啊，那种不开心的时候也会去鼓励我吧。在双人方面，然后都是他教的比较多吧，他教我教的比较多。我觉得谁拿其实都一样，我觉得其实把自己的动作跳好也最重要的，我觉得。所以我们2个都希望自己去争，但更希望是把自己动作跳得更好吧。东京奥运会的一鸣惊人，让全红婵成为了家喻户晓的水花的精灵。荣耀加身之余，外界的关注和舆论的压力也随之而来。而她像所有这个年纪的小女孩一样，喜欢买玩偶、追剧，让训练空闲时间的自己得以放松。然后越到后面会觉得也认识我的人很多，然后出去的时候也有困扰吧，也是。
你感觉那些王老比你整个人身体都重嘞？感觉它很重，但是其实它一点也不重。那个买玩偶是你解压力的方式吗？我看着那些小玩偶，我每次看到一些很可爱的一些玩偶，我都是特别喜欢吧，然后偶尔会看看剧。其实我还看动漫，看那个斗破苍穹。除了外界的压力外，经历了发育周期的全红婵也将面对更多身体的变化，这对于所有的女台跳水运动员来说都是很难跨过的一道坎。体重感挺多的，对于控体重的运动员来说特别严重了一些。然后你长了之后，水滑效果、空中姿态各方面都有问题吧。练是正常练，然后控体重方面也没有那种特别的去长吧。第一次奥运之旅出道即巅峰的完美发挥，也给即将踏上巴黎征程的全红婵不小的心理压力。这一次我觉得压力会大一点吧，我觉得也自己也长大了一些吧，其实。然后这一次自己还要去比单双人这2项，其实觉得压力蛮大的，觉得心态方面吧会有一点点变化，觉得现在下降了嘛，能力下降了，觉得各方面都有所下降，没有之前的那么轻松了吧，一次水感也不是特别好。我觉得现在的每一个动作我都得感觉没有那么轻松的去轻松完成这个动作，就觉得稍微不注意一下然后就跳不好。现在每一个动作都不太稳定，虽然仍带有忐忑和焦虑，但相信经历过无数大赛，全红婵能够将备赛的压力转化为动力，在巴黎给我们带来更多的奇迹。就像她在社交媒体上说的那样，小巴黎哪里？其实现在比较关注的是那个文文姐，就举重的那个李文文，觉得她很厉害吧，然后她很乐观。现在见面，觉得她特别的好，特别好。然后她一讲话，我就特别开心，对她特别有力。她抱过我好几次，感觉跟她出去玩，肯定很好，肯定很好玩。她是跳水天才，可小时候却害怕水。最开始是害怕，确实，因为我也有点怕水嘛，然后当时也不会游泳，所以最开始其实害怕。但出色的勇气让她在第一次登上10米台时就纵身跃下，从此和跳水结缘。我第一次上10米台确实还好腿软，就只是说告诉自己就不要往下看，往前看可能就觉得没有那么高吧，正视前方往下跳就。2020年第一次参加奥运会的她收获1金1银，有快乐也有失落。如今即将第2次踏上奥运征程的她学会了与自己和解。对于我来说，就一方面是少一些精神内耗，去爱自己，去取悦自己，做好自己就够了。她就是陈芋汐，中国跳水队的中流砥柱之一。对她来说，奥运会就是要去战胜自己，就像第一次站上10米跳台，当时还不会游泳的她勇敢地跳了下去。陈芋汐出生在体操世家，父母都有专业练体操的经历。按说拥有超强基因的陈芋汐应该顺利地走上体操之路，可上海跳水名宿石美琴指导慧眼识珠，强烈建议陈芋汐应该来试试跳水。从此，那时还不会游泳，见到水就哆嗦的陈芋汐开始了自己的跳水之路。最开始是害怕，确实，因为我也有点怕水嘛，然后当时也不会游泳，所以最开始其实害怕。就是我不怕从上面往下跳，但是我会怕游泳，我怕水，我怕游泳。我第一次上10米台确实还好腿软，就只是说
告诉自己就不要往下看，往前看，可能就觉得没有那么高吧，没变，就只是就往前看，正视前方，往下跳一下。出色的天赋让陈芋汐迅速崭露头角，心中对于奥运会的种子也渐渐萌芽。我从小就有想成为专业运动员且想拿奥运会冠军这个梦想，所以呢，其实在这条路上我还是一直蛮坚定的。就是08年北京奥运会的时候，当时在电视机前面看，觉得哇，升国旗奏国歌就非常光荣的事情吧。2020年，年仅15岁的陈芋汐第一次参加奥运会，她与搭档张家齐一起拿下了女子双人10米跳台的冠军。第一次站到奥运赛场的时候，还是觉得蛮神奇的一件事情的，因为就是从小这么多年的梦想，好像就在这一天就实现了。然后其次也是觉得奥运会嘛，然后也是全球最大赛事，然后也是觉得，但当时确实可能年龄比较小，没有那么多想法，也就是觉得它是一场比赛，但是知道是非常盛大的一场赛事。以陈芋汐的实力，这块双人女子10米台的冠军来得波澜不惊，但到了女子单人10米台的比赛，她的队友比陈芋汐更年轻1岁多的全红婵横空出世，以近乎完美的表现夺得冠军，陈芋汐屈居第2。事实上，陈芋汐的成绩比名列第3位的澳大利亚选手武力群高了整整52分，可全红婵的表现却让媒体发出一时余亮的感叹。赛后，陈芋汐也偷偷流下了眼泪。那天晚上还是什么时候，确实应该是有哭过，但是我觉得，这种哭也不完全是因为我拿了第2吧。我在奥运会前大概有1年的时间里面有经历一个发育，然后其实成绩下滑的也蛮快的，包括到奥运会前，其实状态也并不是特别好。当时确实就想的，我其实能站上单人的赛场、单人的舞台就已经很不错了吧。最后虽然可能没有拿到2枚金牌，但是确实也是对自己的一种肯定和鼓励，然后也是给自己接下来的目标和方向的一种指明吧。如今已经体会过在奥运会上升国旗奏国歌的陈芋汐，即将迎来她的第2届奥运征程。和上次不同的是，她双人10米台比赛的搭档换成了小红全红婵。其实首先还是希望自己能站上最高领奖台去为国争光嘛，然后也是希望跟小红跟我搭档一起去携手并进，然后去站上最高领奖台。如果说这枚女子双人10米台的金牌对于他俩有着十足的把握，那单人10米台2人的对决将成为巴黎跳水赛事的绝对亮点。2023年，陈芋汐在福冈游泳世锦赛的女子10米台的决赛上，以个人最好成绩457.85分夺得冠军。要知道，450分这个分数是女子10米台最难跨过的一个坎。10米台成绩，它400分是一个坎，420、430左右又是另外一个坎，然后再到440、450，就是它是分成不同阶段。所以其实我觉得从420、430到440、450中间，其实需要花费的是比从400到420要更多的。最开心的时刻，我觉得应该是福冈世锦赛，然后站上最高领奖台那一刻。因为其实有很长一段时间450就一直是我的一个目标，但是每一次都欠一点。在福冈之前有一次柏林世界杯，我跳的是449，就每次都是稍微欠那么一点点，所以当时突破450其实还蛮开心的。巴黎奥运会女子10米台的金牌无论花落谁家，陈芋汐和全红婵都首先是搭档。在训练间隙，他俩与所有这个年龄的女生一样，有着共同的相处方式，打打闹闹吧。他俩经常互相抱啊，公主抱还是怎么抱，是不是？啊，会，因为他比较轻嘛，然后他劲儿也比较大，抱我还抱得巨轻松。你俩性格是互补型还是都是外向型？多少有那么点互补，其实。被全红婵轻松抱起的陈芋汐也想轻松地面对即将到来的奥运会。
19岁，对于一个跳水运动员已经属于老将的范畴，如何调整自己的心态？陈芋汐有着一种沉淀后的自信。还不到19，快了。从我现在年龄来讲的话，对于女胎来说确实不算小了。可能现在面对的不再是说身体发育的困扰了，可能还有一方面，也就是这个年龄之后，她可能身体机能各方面体能都会有所下滑吧。就我可能遇到一些事情，就无论是焦虑的情绪也好，然后自己心事也好，各方面遇到一些事情，我还是比较喜欢一个人去解决每一件事情，包括我的每一次经历都有它存在的意义吧。然后就是不同的人生也是不同的意义，我所体验过的也是别人所体验不到的，然后我所获得的也是别人获得不到的。当站在领奖台上真正为国争光那一刻，其实反而就烟消云散了吧，更多的是一种荣誉和自豪，少一些精神内耗，去爱自己，去取悦自己，做好自己就够了。